以下这些照片都是清朝末期社会的真实场景，让我们一起去看下当时人们的生活状态。照片中的男子拿着一把折扇，从他的穿着打扮来看，家境应该还不错。女子的妆容很精致，长相甜美，最惹人注目的应该是她的脚了。两人相拥而坐，脸上都露出了发自内心的喜悦笑容。在那个男尊女卑的时期，这样举动的照片还真不多见。一名穿着衣衫褴褛的女子呈卷曲状躺在地上，由于连续多日没有进食，气色非常差的她已经是奄奄一息了，再也没有力气站起来的她在等待着最后时刻的到来。清朝时期的大灾年份，弱者的生存机会比强者要小得多，妇女和儿童相对于男性来说，身体机能要差很多。一个犯人戴着一副像三脚架一样的刑具，他头发散乱，两只手和两只脚都被绑在刑具上，可以说是动弹不得。不得不说，清朝在制作刑具方面真是人才辈出，这么机巧的刑具都被发明了出来。照理说这个姿势是相当的难受，但这名犯人似乎习以为常，脸上竟然还露出了藐视的微笑，真是让人很不解。照片中穿着华丽、正襟危坐的两位妇女都是县太爷的太太，面对镜头时她们表情截然不同，年纪稍长的那位嘴角露出了微笑，有种皮笑肉不笑的感觉，年轻一点的那位好像有什么心事，一副心不在焉的样子。她们穿的衣服都是宽袍大袖，丝毫看不出人的身形。在人来人往的街头闹市，一名表情落寞的男子坐在街头一角的地板上，由于偷了人家的东西，他被强制戴上了枷锁进行示众，他的左脚踝处被一根铁锁套住，以防止逃跑。他戴的是木枷，三四十斤重，枷锁上贴着一些纸条，其中一张上面写着半月满日事，大概也就是要关半个月的意思，不算太久。三名头上裹着头巾、穿着粗布棉衣的小姑娘表情忧伤地看着镜头，让她们快乐不起来的原因或许有很多，裹小脚就是其中的一个。照片中可以看到，由于成年要裹小脚，她们的腿已经站不直了。裹小脚又称缠足，就是活生生把人的脚挤压变形，成为又尖又小的三寸金莲，这种做法对女性身体伤害很大。照片中总共三个人，一位雍容华贵的胖夫人，她穿着华丽，打扮精致，穿金戴银，坐在一把太师椅上，显得高贵典雅。中间是一个小孩子，虎头虎脑的模样，很是可爱。从他的穿着和长相来看，有可能是那位胖夫人的儿子。站在后面的是一位年轻的小妇人，她的穿着相对朴实得多。坐在正中间的是一对小夫妻，从相貌上来看，他们还是挺有夫妻相的。那个时候能够花钱请人照相的，一般都算是大户人家了。这对小夫妻这次拍照的主要原因是他们的小孩已经一周岁了。照片中可以看到，他们的娃儿戴着个虎头帽，很是可爱。在他们的旁边还有一些看热闹的左邻右舍。照片中是一对沿路乞讨的母子，男子一副饱经风霜的脸，他双目失明，身材瘦弱，正手持着竹杖，步履蹒跚地一步一步向前走去。老母亲因为已经上了年纪，腿脚不方便，已走不动道了，于是儿子把白发苍苍的老母亲绑在自己的后背上，不管多苦多难，他都不会抛弃母亲，母亲则为他指引着前进的道路。一名身材消瘦的男子看起来好像手无缚鸡之力，他吃力地端住一把当时清军刚配备的双脚架机枪，也就是麦德森轻机枪，不过当时我们更习惯称之为轻机快炮。麦德森机枪是一战战场上曾被广泛应用的一种武器，但这把枪的设计师并非叫麦德森，该枪的设计者是尤里乌斯拉斯姆森与西奥多苏尔。照片中的情景是两位年轻的男女正在拍结婚照，他们是满族人，面对镜头时，小两口不约而同的双眼紧闭，不愿多看对方一眼，一副老死不相往来的模样，
可能是因为选择的不是自己理想的伴侣，只不过父母之命不敢违抗，所以眼不见为净，连拍结婚照时都不想看到对方。照片中或坐或站着十位肌肉发达的男士，他们面貌丑陋，一副凶神恶煞的样子，看起来像是一群专门等在这里收获禄财的山贼。事实上，他们是一群捕虎人。这些猎人的身后的小屋不是用来居住的，而是一个捕捉老虎的陷阱。这些捕虎人提前将老虎喜欢吃的东西做成诱饵放入屋内，等有老虎进去觅食，就会掉落到里面的陷阱里。一对年轻的小夫妻坐在院子里的圈椅上，他们盛装打扮，都穿上了平时最好的衣服。男的长得五官端正，仪表堂堂，就是表情严肃了些；女的长得端庄秀丽，一副贤妻良母的模样。根据原黑白照片旁边的注解，他们是福建漳浦的一户农家，属于畲族。男主人的名字叫做金穗，很朴实的名字，代表着丰收的含义。一名穿戴精致的女子坐在自家幽静的后花园中，她双手优雅地交叉放在膝盖上，脸上露出一丝淡淡的笑容，一副温婉端庄的模样，一看就是为大家闺秀。在当时，这些一般都是大户人家才有的物件。从这名女子稚嫩的脸庞来看，这时的她也就是十来岁的年纪。这张精心拍摄的照片将是她以后美好的回忆。这是晚清时期一户人家的全家福，这一大家子总共十四口人，坐在正中间的是老太爷和老太太，他们穿着的衣服十分干净整洁，前面还坐着另外一位年纪较轻、面容姣好的妇人，有可能是这对老夫妇的儿媳妇。她的旁边站着一位身材壮实的妇人，手上戴住镯子，耳朵上戴住耳钉。照片中是祖孙三代人，坐在凳子上的是婆婆，她把自己倒腾得很干净利落，她嘴角露出一丝让人不易察觉的笑意，眼神瞟向一边，大有给你个眼神，自己去体会的感觉。站着的是儿媳，她穿着考究，上袄下裙，头上戴着银饰，手里抱着戴着个虎头帽的宝贝儿子，仔细看，她额头上的胎记都遗传给儿子了。照片左侧叉腰而立的是上海公共租界巡捕房警长，他穿着一身干净的衣服，皮鞋是擦得锃光瓦亮，很是引人注目。面对镜头时，他露出了趾高气扬、不可一世的得意表情。右侧是两名靠在一起的中国百姓，也就是洋人警长眼中的嫌疑犯，他们穿着破旧的棉袄和鞋子，其中一位嫌犯脖子上还挂着胸牌，上面写着周毛毛和一串数字。三位姨太太打扮的妆容精致，穿着料子很好的衣服，面对镜头时，她们用力地挤出一丝淡淡的笑容。左边那位姨太太长着个瓜子脸，手里拿着把折扇，一副温婉端庄的模样。中间那位姨太太坐姿端正，姿态得体，看起来是个贤妻良母。右边那位姨太太最惹人注目，因为她一只眼睛大，一只眼睛小。一位穿着宽大衣服的女子骑着一头小毛驴，毛驴的两侧挂着两个大竹篓，其中一个竹篓里坐着这名女子的小孩，她们母女俩正准备骑着毛驴去赶集。清朝的女子大都有裹小脚，出门远行非常的吃力，而毛驴个头矮小，性格温顺，很适合女性骑乘。这名男子因为犯了重罪，被戴着一套看起来很是奇特的镣铐，他的右手拿着一根又粗又重的铁棍，铁棍的两端连着两条铁锁，一条锁住他的脖子，另一条锁着他的脚，锁链不是很长，这名犯人不得不一直微微弓着背伸着脖子，这样长时间下来真的是很受罪。但这名犯人表情淡定，目光如炬，一看就知道不是一般的人。